我今天带了一张渔网过来，把这个渔网放在竹片里面，看一下有没有什么。把这个绑在这边，固定一下，然后再把渔网放下去。 好了，我把这个鱼片用渔网全部给它包起来。如果有鱼进去的话，它也跑不掉了。好了，现在就回去了。等退潮的时候过来。现在已经在涨潮。好，回去了啊。大家好，我大小。现在过来做早上换的渔网，放在这个水片里面。现在已经退潮了，退潮要提前过来。如果没有提前过来，等下鱼全部死掉。现在过来做一下。 现在把这个渔网做起来，看一下有没有哦。我今天就用渔网过来抓。哎，哇，这条我们本地叫云吹，这个做起来很好吃的。好了，再做起来。哎，这里也有一条。 这个鱼比较大，一般一碰到渔网都会死的。云吹还可以哈，抓了2条了。还可以啊，这里2条。哦，这里也有1条。哇，还有1条黄钓，还可以哦。 现在全部给它拉起来了，全部再解开。哇，前面还有1条。哇，前面也有好几条，你看。这边你们还有吧？哦，前面也有，哇，前面也有好几条。哇，还有一只水口蟹，你看。 这里也有好几条哦。哇，好几条哦，还可以啊。哇，这条黄钓也可以啊！哇塞，这条有6、7脸，还可以。还有一只石头蟹。 这个石头蟹太久了，把它放到这个竹片比较大的，放在里面。哇，用这个渔网放在竹片里面还可以啊。1条黄鲷，还有这几条云吹。今天就把这些拿去回去炖汤吧。好了，回去。